央视专访王霜含泪诉说，奥运十七球溃败有内幕，揭穿假秀全，韩星行径，中国女足现在已经踢完了亚洲杯前两场比赛，由于第三场比赛的对手东道主印度女足宣布了提前退赛，所以这场比赛提前获胜，中国女足不用踢第三场小组赛，提前锁定小组第一，对于我们的淘汰赛备战来说多了几天时间，甚至对于中国女足来说，现在也要将目标瞄准到半决赛当中，因为我们在四强战当中的对手肯定不会很强，也有可能是泰国、越南、缅甸等这样的一些球队，所以女足在这一届亚洲杯究竟能够取得什么样的成绩，可能过一段时间就会有最终的答案了。中国球迷肯定希望中国女足能够拿到不错的成绩，重夺亚洲杯也是我们的梦想。对于这段时间的休赛期来说，作为中国女足的头号球星，王霜也接受了央视的专访，在这个专访当中内容是很丰富的，王霜在说到女足奥运会的过程当中流下了自己的眼泪，她说到女足的备战，我们的目标重点放在奥运会当中，那每每想到奥运会当中打出这样的成绩，不是中国女足真正实力的体现，甚至三场小组赛我们失掉了十七个球，被看成奥运会的溃败，也创造了奥运会中国女足最差的成绩，对于这个结果来说，王霜也提到了并不是中国女足真正的实力，最终的原因只能归咎到主教练贾秀全的选人和用人上面。我们都知道，在两场奥运会的选拔赛当中，我们历经千辛万苦才拿到了奥运会的门票，没想到最终奥运会的大名单也是出乎很多球迷的预料，在这两场选拔赛当中立下了汗马功劳的一些球员无缘入选，所以使中国女足去到奥运会赛场被对手打得满地找牙，所以对于溃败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贾秀全的选人和用人了，他放弃了一些明星级别的球员，也放弃了很多具备绝对实力的球员，反而是选上了一些年轻的球员。贾秀全指导在奥运会当中给出的说法是想要借助奥运会的舞台锻炼阵容，所以这样的说法也成为了球迷质疑的对象，现在中国女足也算是重新回到了正轨上面，水庆霞指导选拔的中国女足球员将现在有实力的球员全部都招揽进来了，所以在亚洲杯当中我们看到中国女足给出的面貌也都是非常不同的，所以对于这个专访来说，王霜第一次正式的对着镜头对于奥运会他给出了总结，他虽然很婉转地说到了当时的主教练贾秀全，但是对于贾秀全指导来说，他的选人和用人确实非常的寒心，希望中国女足经历了奥运会的溃败之后，希望在后面亚洲杯的淘汰赛当中能够打出我们真正的实力，也都希望中国女足最好是能够重夺亚洲杯，现在已经几乎能够拿到世界杯的门票，对于我们来说后面淘汰赛的对手在逐渐增强，希望做好打困难比赛的准备。